东北风吹拂，在外加呢，现在华南雨区的影响，所以今天一整天北台湾云量偏多，偶尔飘雨，感受比较凉快。连续假期开跑，天气如何？我们带您来看四张定量降雨分布图上面呢，其实南来北往要注意天气上面的变化。往北走，感受会比较凉爽一些。那其实高温呢，今天落在27到28度，南台湾则是上看三字头，所以往南走呢，感受不会那么的凉，但早晚日夜温差相对比较大，还是呢洋葱式的穿法会比较妥当。至于说呢雨区范围的部分呢，我们带您看到一周天气变化。其实呢，主要降雨的地方呢，还是集中在整个东半部地区，还有像是高屏的山区。其实呢，还是容易出现不定时的飘雨。四天连续假期呢，往北走比较凉，往南走比较暖热，早晚温差比较大，高温上看32度左右。所以呢，南来北往，注意天气上面还有衣着上面的穿着变化。明天的天气，我们带您看看吧。明天呢，北台湾跟今天差不多，那基本上呢，云量会逐渐减少，有机会透光，高温落在29度。中台湾山区活动慎防午后阵雨的天气形态。南台湾的高屏、屏东这边降雨几率40%。至于在东台湾，云量偏多，高温落在27到30度。外岛地区海边风浪相对比较强劲，连续假期开跑了，南来北往呢温差其实比较大，所以记得衣物上面的增添。